看真实案例品人间悲欢。大家好，我是瑞，欢迎打开 M2 档案。2020年10月16日，一位75岁高龄的台湾女子通过儿子提交了一纸诉状，状告美国加州城县检察机关，指控他们在曾经的审判过程中对她进行了不公正的对待，因此要求提出赔偿。就是这么简简单单的一条新闻呢，却在美国的中文媒体上掀起了轩然大波。原因是这个原告老太太名叫林黎云。如果把时间推回到20多年前，这可是一个让人听了就会头皮一紧的名字。不仅因为是她单枪匹马跨越了半个地球，把小三儿捅成了筛子，更是因为她心狠手辣，斩草除根，连襁褓中的婴儿都不放过。这股子狠劲儿放在宫斗剧中，就算不成为武则天，也至少是个能活到最后一集的大反派吧。可是这样一个杀人不眨眼的女魔头呢，事实上却是一个身高1.5米，说话轻声细语，举手投足都透露着温柔的家庭主妇，说不上几句话就会忍不住垂泪，跟那个高挑漂亮、笑容自信爽朗的死者形成了鲜明的对比。那究竟是为什么让这两个女子走到了拔刀相向、你死我活的一步？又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人会选择站在杀人犯的一边，认为他其实是干了件大快人心的事呢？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走进这起被媒体称作是华人辛普森案的季然彬母子遇害案。1993年8月18日晚间11点多加州小城 Rancho Santa Margarita 警方接到了一通报警电话。打电话的男人呢，结结巴巴，语无伦次，最后还是旁边一个讲英语的男人抓过电话，跟警察说楼上公寓发生了命案，而且呢还有一个5个月大的婴儿失踪了。警察立即赶到了报案人所在的高级住宅区，在一间位于2楼的豪华公寓中，他们发现了一个穿着黑色高级连衣裙的年轻女子，一动不动地俯卧在客厅的地板上，她的身下、旁边的椅子上以及周围的墙上全部是大片的血迹，而女子呢早已没有了呼吸和心跳。尸体旁边的桌子上摆放着一个半满的奶瓶儿以及一小块毛巾，似乎死者在遇害前正准备去喂孩子，但是屋里头却静悄悄的，听不到任何婴儿的哭声。正当警察准备发布儿童失踪的这个安博警报的时候呢，另外一个负责搜查的警官却在公寓内的一间卧室里发现了令人心碎的一幕。一具小婴儿的尸体被层层被子掩盖在他睡觉的小床里，面色紫青，嘴里头塞了一大块布料，明显是窒息而亡。看到孩子这么一个惨状，那个原本还在不安中踱步的中年男子终于忍不住嚎啕大哭。母子双双被害，他心中最后那一点希望也破灭了。经过医生的一针镇定剂注射以及几个小时的心理干预后这位彭姓男子才终于勉强平复了下来。他对警察说他是前一天从香港起飞，专程来美国看望女友季然彬和儿子的。结果在18号下午2点来到公寓，反复敲门却没人应门。想到女友可能是带着孩子出门玩了，所以就一直在管理员的办公室里坐着等。直到5点，管理员都下班了，都不见母子二人回来。彭先生呢，只好去公寓附近溜达到晚上11点，消耗完了最后一点耐心后他又一次回到公寓门口。这次呢，他抱着试试看的心理，试图打开房门，结果发现原来根本就没有上锁嘛，一拧就开了。然后他就一眼发现了客厅里头季然彬的尸体。惊慌失措的他呢，一时间竟找不到公寓里的电话到底在哪儿，于是只好下楼去找邻居帮忙打电话报警。随后公寓的管理员也跟警方证实了彭先生的说法。不过他提到通常呢，住客会把一把备用钥匙放在办公室，以备不时之需，有2个紧急联络人能够取到这个钥匙去开门。不过彭先生并不是这2个人中的一个。现场的门锁完好，并没有被强行破门的迹象，于是警方自然而然地将目光放到了那2个可以自由出入死者家的紧急联络人身上。这第一个就是季然彬给儿子请来的保姆，人称李妈。李妈呢是个北方人，性格爽朗，甚至有点话痨。她说自己在季然彬生孩子前1个月就受雇当上了他家的保姆，不仅照顾孩子，还伺候季然彬坐月子。季然彬呢，平日里头人际交往不多，尽管住着租金很贵的高级公寓，名下还有一部全款买下的代步车，但是日常生活却很节俭低调，每个月还要给青岛的父母家人汇几千美元。
李妈回忆起唯一的一次例外是大约2个多月前，季元兵呢突然买了一大堆名牌的这个衣服包包铺了整整一床，看得人眼花缭乱。但是那些东西没过多久又莫名其妙的消失了。季元兵没有工作，一切的开销都来自于男友彭先生，他每个月都会过来，少则2、3天，多呢也不过4、5天，剩下的时间便是季元兵母子独守空房。不过有关凶杀案李妈也说不出个所以然，因为她在1个多月前就离职了。表面原因呢是李妈的女儿也要生孩子了，想让她呢回家准备照顾，但实际上她是被季元兵赶走的。原因是嫌李妈太八卦，嘴太碎了。起因是有一次李妈一边给孩子哄睡，一边就随口说孩子这么着没有爸爸也不是个事儿，劝季元兵还是早点跟彭先生结婚，给自己也是给孩子一个正经的名分。季元兵呢当时虽然没说什么，但是脸色却变得非常不好看，之后对李妈的态度也明显冷淡了下来。一顿冷暴力之后，李妈终于受不了了，提出离职，而季元兵也就顺水推舟的同意了。相似的情况也发生在了另一个紧急联系人身上，那是一个名叫李娜的女子，跟季元兵一样来自中国大陆，落地加州之后一直在季元兵家附近的一间中餐馆打工。李娜呢很羡慕季元兵，年纪轻轻，有房有车有儿子，还有保姆，每个月呢更是有男友彭先生几千美元的零用钱，生活的富足又惬意。但其实季元兵却更羡慕李娜，尽管需要打工挣学费吧，但是她身边却有一个感情很好的男朋友，还向她浪漫求婚了。就在季元兵遇害前3天她还应邀参加了李娜的婚礼，成了她的伴娘。看见闺蜜幸福地披上了婚纱，季元兵有些惆怅地感慨道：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才能正大光明地嫁给彭先生啊。其实不管是保姆李妈还是李娜，在他们的描述中似乎这个男友彭先生和婚姻是季元兵心中那个挥之不去的痛点，一生一世不能一双人的意难平。当然了，这个彭先生就是一开始发现凶案现场的那位中年男子。警方倒是很快就排除了他的作案可能因为不管是从机票、入境记录、出租车发票，还是公寓管理员，这一系列的人证物证都能够说明他在18号下午才来到加州。而且根据法医的验尸报告，季元兵母子最迟是在17号晚间就已经遇害了。那有没有可能是某个和彭先生有关的人作案呢？答案是肯定的。而且就在警方哼哧哼哧的去调查和排除嫌疑人的时候，洛杉矶的中文媒体早就一针见血的点出了嫌疑人的名字，彭先生的原配夫人林黎云。不仅如此他们还挖掘出了彭先生的雄厚背景。他名叫彭增吉，是一位著名的台湾企业家，拥有一家全球性的 CB 无线电制造公司，在亚洲、欧洲以及北美都开有工厂和办事处。在90年代初期就拥有超过2亿美元的身家，人称机电大王。死者季元兵来自山东青岛，只有25岁，是彭增吉包养在美国的一个外室，小宝宝也是他的私生子。案发的公寓呢，距离彭增吉在加州的豪宅只有不到5公里的距离，而太太林黎云当时正和2个儿子住在大宅中，拥有充分的作案时间。但是令警察没想到的是这边林黎云还没有被正式的列入嫌疑人呢，但是在华人社区，尤其是台湾太太为主的圈子里，就已经出现了海量支持他的人，说他杀得好，杀得妙，杀得小三呱呱叫。这又是从何说起呢？上个世纪80年代美国加州迎来了新一轮的移民潮。不过跟之前几次都是打工人异国他乡讨生活不同，这次过来买房定居的呢，多半是家境殷实的台湾家庭。不仅是为了获取绿卡，为将来养老做准备，更是想要给孩子上名校深造铺路。为了保证资金的源源不断呢，通常都是老公留在台湾拼命挣钱，老婆孩子生活在美国。而太太们的日常除了开车送孩子上学放学、做饭洗衣打理花园外呢，也常常会聚在一起喝喝下午茶聊聊天。而他们的话题主要就围绕着老公的生意、孩子的学业，还有如何打小三儿、抓狐狸精。这类事件中主人公的构成也大差不差，隐忍退让的原配，野心勃勃的小三儿，以及一个梦想能贤妻美妾坐享其人之福的老公呗。
那除开了这个男人有钱就变坏，以及妻不如妾，妾不如偷，偷不如偷不着这一类人性因素外啊，当年的大环境也给渣男小三提供了偷情的温床啊。因为那个时候呢，正是中国改革开放进行的如火如荼的时候，政府出台了各种政策，鼓励台商去大陆投资办厂，实行了各种的税收减免，而工人工资价格呢相对的低廉，也让很多企业纷纷把制造业转向了大陆。除了钱和廉价劳动力的诱惑之外啊，那些比自己年轻个20-30岁的漂亮姑娘也对台商们充满了吸引力。比起东南亚的酒吧女、站街妹，这些女孩呢不仅是长相身材远远胜出，很多还受过高等教育，有着不错的家庭出身。那么这些各方面都不错的女孩为什么会选择一个老男人给她做妾室呢？金钱和物质的诱惑肯定是主要原因啊。另外呢，也是由于当时琼瑶的小说和电视剧在大陆啊比较风靡，在那种婚姻中不被爱的一方才是第三者的论调影响下呀，很多年轻女孩对第三者插足这个事儿吧，没什么道德负担，反而对那些风度翩翩的中年台湾富商心生爱慕，主动倒贴，一边打着我是来加入这个家，而不是拆散这个家的旗号，追求所谓真爱，一边呢是送到嘴边的肥肉，不吃白不吃啊。而夹在中间的原配夫人，在多年感情羁绊、年幼子女需要照顾、离婚后分不到财产这三重压力裹挟之下，不得不忍气吞声、委曲求全，默许小三儿和私生子的存在。在这样畸形的三角平衡下呀，加州的罗兰港甚至还出现了一个专门用来安置这些小三儿的社区，被人戏称为二奶村。一般情况下，原配和小三都是小心翼翼的，井水不犯河水。尽管彼此呢都知道对方的存在，但是也尽量的避开，以免徒生事端。像彭增吉这样把老婆和小三的房子买在这么近的地方，每天抬头不见低头见的，实属罕见。那到底是原配太太太能忍，还是这小三儿太猖狂？这事儿啊，还要从3年前季然彬和彭增吉第一次相遇说起。当时呢，彭增吉的生意做得风生水起，垄断了北京、上海等多个一线城市的出租车对讲机业务，而青岛就是他下一个扩展目标。为了留下这个大金主啊，当地官员在彭增吉进行项目考察的时候呢，不仅安排他入住了最豪华的王朝大饭店，还一路美酒美食美女的招待着，规格堪比帝王出巡啊。在观看酒店专门为他排演的歌舞表演的时候呢，身高只有1.65米的彭增吉啊，被眼前一个1.72米、一头长发、身材曼妙的女子将视线挡了个严严实实。不好意思唐突家人，彭增吉于是扭过头对身边的朋友用英语说：“都说山东姑娘是大高个儿，看来是名不虚传啊。”结果呢，前面的美女却听懂了，回过头来对他莞尔一笑。那一刻，套用一句《红楼梦》里的话来说，彭增吉的身子都酥了半边。美女一看这幅光景，也是心领神会，大大方方地走过来自我介绍说，她叫季然彬，才刚刚从青岛海洋大学海洋化学系毕业，是这家5星级大饭店的公关助理。听说季然彬还是个网球高手，在全国大学生运动会上拿过女子单打的银牌。彭增吉马上就邀请他第2天一起打球，然后啊，在之后的3天里，这俩人呢就从球场上一路打到了总统套房的大床上，你来我往，不亦乐乎。本来啊，彭增吉以为这又是主办方安排的一场性贿赂而已，于是啊，在离开的时候呢，给季然彬留了厚厚的一叠钱，感谢他球技高超。结果啊，却被对方婉拒了，不仅没要钱，季然彬呢还专门送了他一件印有酒店 logo 的网球衫做纪念。这一番只谈感情不谈钱的操作，让季然彬在彭增吉心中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但是事情坏就坏在了那件网球衫上。几天后啊，彭增吉结束项目回到台湾，太太林丽云呢在为他收拾东西的时候，发现了那件网球衫。一开始啊，他以为就是一件免费的赠品而已，但是铺开一看，好嘛，比老公日常穿的小了好几个号，衣领口上居然还有一个口红印。这下林丽云可就炸了，拿着衣服找到老公，说这是哪个狐狸精褪下的画皮。一开始彭增吉还想狡辩呢，说可能是酒店的洗衣房啊拿错了，可是这样拙劣的说辞怎么可能糊弄得了火眼金睛的林丽云啊？在他的反复逼问下，彭增吉只好承认了自己的确跟人
切磋了一下床上的球技。越想越气的林黎云找老公要来了季然斌的联系方式，专门打长途电话过去，大骂对方不要脸，勾引有妇之夫啊！没想到呢，伶牙俐齿的季然斌毫不示弱，两个女人就在电话里头吵得不欢而散。从这点也能看出相比那些对丈夫的情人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的大房呢，林黎云显然不是那么好欺负的。这可能也跟她过去20多年的人生经历有关啊。当初为了支持老公创业，她顶着大太阳，骑着单车一家一家的去亲戚朋友家借钱，说尽了好话，受尽了白眼，才勉强凑足了启动资金。而在之后的日子里呢，她更是从财会到人事，再到谈判公关，甚至连保洁和送货的活都干过，简直是个多面手，哪里需要哪里搬。后来彭增吉全球各地开厂，台北的总公司也一直是由林黎云坐镇，掌握着财务大权，可谓是公司元老，左膀右臂。不仅在老公的事业上拥有一席之地林黎云在生活上更是必不可少。她不仅孝敬公婆，而且还生了2个儿子，品学兼优，都在美国的私立名校读书。多年以来她全身心的为这个家付出了自己的一切。可是怎么都没想到，上得了厅堂，下得了厨房，居然还不够。人到中年了，还得打得了流氓，斗得了小三儿。在那次电话大吵后不久呢，林黎云找到了青岛王朝大酒店，以员工行为不检点为理由，要求他们解雇季然斌。也许是不想让大金主的后院起火吧，酒店方面呢，还真的因此让季然斌走人。在得知这个消息以后林黎云终于松了一口气儿此番大战狐狸精以他的胜利而告终。这事到这儿似乎也就是一个正房收拾小三儿的故事，但是彭增吉在里面的态度却让人颇为玩味你想他既没有阻止老婆去找情人兴师问罪，也没有跟小三儿划清界限，嘴上承诺着回归家庭，实际上看着2个女人为了他斗得你死我活，他是乐在其中这也许也能解释为什么他后来不仅把老婆和情人的2个家呢都安置在美国加州，而且相隔不到5公里。那当然了，这是后话，咱们会细说。不过林黎云显然是低估了偷情所带来的强大诱惑力。表面上看上去呢，这个彭增吉在之后再也没去过青岛，但其实他早就暗度陈仓，把季然斌接到了自己在上海的分公司，担任了总经理助理和执行秘书。因为嫌弃公司分配的员工宿舍环境不好，彭增吉大笔一挥，在5星级希尔顿酒店为他长租了一间客房，切切实实的做到了金屋藏娇前面咱们也说了，尽管彭增吉的公司呢开得很大，但骨子里头是个夫妻老婆店，财政开支什么的都会交到林黎云手里。于是这笔每月近万元的酒店支出，那自然又引起了他的怀疑这次呢，他干脆直接飞到了上海，将老公和小三儿捉奸在床。上海分公司的人呢，本来就对彭增吉和季然斌的桃色绯闻颇有微词，看到老板娘打上门来，更是免不了添油加醋的一番描述。这让林黎云更是怒火中烧，她要求老公马上辞退季然斌，不管是公司还是家庭，都是有我没他。结果彭增吉当着所有人的面承诺不会再跟季然斌见面了，但是反手就把他送到了美国，还给他报了一个财务管理和市场营销的课程。玩的就是一个狡兔三窟而对于林黎云来说呢，这样打地鼠似的抓小三儿他身心俱疲，他因此得上了抑郁症和狂躁症，内分泌失调，形容憔悴，整个人看上去如同突然老了10几岁。而相比之下老公彭增吉在爱情的滋润下，整个人精神焕发，50多岁的人了，满头看不到一根白发，越活越年轻。在彭增吉看来，季然斌就是他那个迟来的第2春他不仅年轻漂亮，温柔乖巧，最关键的是还给彭增吉添了个儿子。这个英文名叫 Kevin 的孩子，大眼睛，高鼻梁，一头可爱的卷发，完全继承了季然斌的美貌，让老来得子的彭增吉爱不释手。不过季然斌肯定不是彭总眼中那样是个不图名分不图钱的清纯小白花。从他把那件带着口红印的衣服塞进行李箱的时候就能看出，这绝对是一个心计 girl 在上海的那次撕破脸对峙之后呢，其实2个人之间又有过多次交手，而且火药味是一次比一次浓。一次呢是林黎云给他在美国的大宅打去电话，对方接起来以后却长时间的沉默不语，
这直觉就告诉他这里头肯定有问题。于是第二天呢，就赶紧坐了10几个小时的飞机赶去了加州。结果开门看见的却是挺着大肚子的季然冰。好啊，住我的房子，穿我的浴袍，睡我的老公。怒气冲天的他当时就要冲上去撕了这个嚣张的小三儿，结果呢，却被老公狠狠地甩了一巴掌，是要护着季然冰肚子里头的龙种啊。虽然扇了原配一巴掌，不过这也不表示老公就站在小三那边。他在之后呢，又上演了一出悔过自新、浪子回头、回归家庭的戏码，和林丽云一起飞回了台湾，着实是把打一巴掌给个甜枣这事儿给玩明白了。季然冰呢，也显然不是个省油的灯，他不仅利用儿子的出生一次次要求彭增吉来美国陪他，还多次在电话里跟他哭诉，以死相逼，想要彭呢离婚娶她。但是不管是从财产分割的经济损失上，还是看在2个大儿子的情分上，彭增吉都觉得离婚是个亏本买卖。于是他一边劝说季然冰去看心理医生，一边出钱在季然冰的老家青岛开办了一家3000平米的电子公司，不仅把总经理一栏写上了季然冰的名字，还把他的父母以及妹妹都安排进来工作。他想的是这个公司呢，不仅能让季然冰有点事儿做，不至于天天找原配去作妖，还能继续开拓中国北方市场，更能通过家人牵制住季然冰。结果这波如意算盘很快就让林丽云给发现了。这对于他来说无疑又是当头一棒小三的手终于还是伸到了公司这块大蛋糕上。这已经不是分一碗饭半张床的问题了，根本是连锅端尤其是当林丽云看到那家在青岛的公司起名呢叫做捷安捷 J&J， 分明就是小三季然冰和彭增吉的姓名缩写各取一个呀。回想当年和老公白手起家艰难打拼的那些日子，林丽云心中是既是愤怒又是悲哀。而季然冰那边呢，想要成为彭太太的野心也越来越大。就如先前保姆回忆的那样，他买了一大堆的奢侈品，算好了林丽云来美国的日子，趁着和彭增吉偷情的间隙呢，偷偷的把这些东西挂到了林丽云那间美国大宅的衣橱里。他就是要用这些名牌的衣服和包包来告诉林丽云彭增吉不仅对他出手大方有求必应，而他更是年轻貌美，哪怕是生了一个孩子依然是身材曼妙，他才是配得上这些衣服和首饰的人这样的挑衅呢，让林丽云直接破防了。他用剪刀把那些衣服剪了个稀巴烂，然后打电话给季然冰，对他劈头盖脸一通输出，叫他滚出自己的家。而这次季然冰也做好了准备，冷冷地抛下了一句：滚出你的家。这到底是谁的家还不一定呢。有关这2个人纠缠了3年之久的恩怨情仇当年曾经在华文媒体上以连载的方式刊登了好几个月，简直堪比电视台8点档的家庭伦理剧后来呢，还专门被一个记者整理成书，起名为《海外孽缘》，在20年后又再版了，可见其畅销程度。甚至还因此启发了李翰祥导演拍了一部叫做《情人的情人》的电影，由梁家辉出演男主。可是上映了1个多月，最后只取得了80多万港元的票房，可谓是口碑和票房双剖该说回案子呢，季然冰母子双双遇害，给这段琼瑶式的言情大戏画上了句点的同时，另一处法庭大战却也由此拉开了序幕。凶手是谁似乎呼之欲出了，但是案件的走向真就那么简单吗？法医在对季然冰母子进行尸检的时候发现呢，他全身被捅了18刀，几乎全部集中在胸部和小腹。无独有偶，警方在彭家搜出了那些之前被林丽云捡烂的衣物，上面的口子也基本是在这2个位置。小婴儿的口中被塞入的是一件 T 恤，非常深的卡在他的喉咙里，以至于法医费了不少的功夫才取出来。可见凶手对这对母子有着刻骨的仇恨，不仅是让他们死，更要他们饱受折磨而死。不过现场却没有发现可疑的指纹和鞋印，门锁也完好无损。根据保姆回忆季然冰这个人比较谨慎，每次都是反复在猫眼中确认后才会开门。于是警方推测凶手肯定和季然冰熟识，而且大有可能是有约而来。法医还在季然冰的手臂上发现了一处淤伤，将那处皮肤取下来进行扫描分析后呢，发现下面隐藏着的牙齿痕迹。最深的几个点出现了人类唾液蛋白酶的荧光反应，
因此断定这是一处咬痕，极有可能是凶手留下的。尽管这处齿模并不完整，但法医根据大小和排列推断出可能来自一位女性。在这一系列的证据支持下，警方将林黎云定为了这起双尸命案的第一嫌疑人。可是这时候呢，林黎云已经回到了台湾。美国和台湾之间有刑事司法互助协定，但不包括引渡。也就是说除非林黎云自愿回到美国配合调查，否则警方也是鞭长莫及。之后发生了什么？有两种说法，一种呢是来自于彭增吉请来的律师，他说是因为彭的反复劝说，最后夫妻二人才一起回到美国。但是另一个来自于林黎云朋友的说法是当时美国警方对他施加了压力，说他如果拒绝自证清白，那么调查就会瞬移到第二和第三嫌疑人头上，也就是他那两个正在美国读书的儿子，其中一个刚刚升入大学，另外一个也正在读私立中学。这无疑是拿捏住了林黎云当妈妈的软肋他不仅回到美国接受了警方的盘问，还给出了自己的齿模、血液和 DNA， 接受了2次测谎。结果是林黎云的齿痕和 DNA 跟季然斌手臂上的伤口重合度高达 99.98%， 而他的测谎也都未能通过。在把这些结果通告给了林黎云之后，警察表示现在离正式逮捕令下达还有几分钟的时间，她可以和老公彭增吉见一面。只是他们都不知道，警察其实早就在屋子里头装好了隐秘的摄像头，为的就是要录下二人的对话。一见到老婆，彭增吉就反复急切地追问，你说到底是不是你做的？林黎云的回答呢，是又怎样？你一直在说你多爱他，他多爱你，我看了实在很难过。你们两个把我当瞎子当聋子，但我也是人他还说自己并没有杀季然斌，而是季然斌拿着刀子想要来杀自己，他呢也就是推了一把，季然斌脚下一滑，跌倒在刀子上。听到这个说法彭增吉自己都觉得不可思议。如果他是自己跌倒，那么身上为什么有那么多的伤而且小宝宝又是怎么回事呢？难道他嘴里的 T 恤也是自个儿塞进去的吗？听了这一连串的追问林黎云忍不住嚎啕大哭。他说你别问了，我是不会说的。事到如此其实他说不说都无所谓了。警察呢有了这几句话以及之前的 DNA 证据，很快就对他提出了2项1级谋杀指控。此案一直到1995年7月才正式开庭，此时距离季然斌母子遇害已经过去了近3年。之所以间隔时间如此之久，实在是因为此案影响力太大了，在加州几乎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单是要找到12个完全不带任何偏见的陪审团员，就花了近8个月的时间，前后面试了超过2000人。在被淘汰的人中呢，有一个日本裔的中年主妇最具有代表性。他对法官说，我非常同情死去的季然斌和小宝宝，但同时认为被告林黎云也是受害者，真正应该拉出来接受审判的是那个渣男老公彭增吉这个日本太太堪称是所有人的嘴替。而华人社区里则是从一开始就分成了泾渭分明的2派，吵得不可开交。一边呢是苦小三们已久的正房太太团，认为狐狸精就是有罪，罪该万死，杀了他就是为民除害。一边呢是觉得哪怕有再大的道德瑕疵，也不应该用生命来做代价更何况才5个月大的小婴儿，何罪之有？就在这样闹哄哄的背景下最后陪审团全部由男性组成，其中大部分都为白人。值得一提的是就在季然斌命案开庭的同时，另一起世纪大案辛普森杀妻案也在同时进行。因为2起案件都涉及到了感情纠纷，涉案的呢也都是出名的富豪家庭，所以季然斌案也被称作是华人辛普森案。只是苦了那些报道的记者们，每天是从一个庭审该往另一个庭审，写稿发稿连轴转。用他们的话来说，上一次这么高强度的进行报道还是1984年洛杉矶奥运会那会儿。不过跟辛普森案不同的是本案被告林黎云有动机、有时间、有 DNA 证据，还有他亲口承认的供词，怎么看怎么都是铁板钉钉。如果要进行无罪辩护，那么很可能只有精神病发作那一条路可走了。可是被告花大价钱请来的律师团却偏偏不按套路出牌，剑走偏锋，一上来就指出凶手并不是林黎云，而是老公彭增吉这是啥情况呢？
不仅是法庭上下一片哗然，对方的检察官也听得一脸懵。当然了，辩方的目的并不是如那个日本太太所说要来一场渣男大审判，而是他们只需要证明凶手有可能是林离云之外的人就可以了。彭增吉作为这场三角恋中另一个利益相关者，自然就成了这个要拉出来的靶子。而且这个策略很可能得到了彭的认可和支持，因为他从一开始就拒绝出庭作证，只是在报纸上发了一则声明，说自己依然相信林离云的清白，然后就任由他在法庭上自生自灭了。辩方律师呢，先是找来了季然斌的闺蜜李娜作证，说在案发前季然斌和彭增吉的关系很僵，原因是彭增吉拒绝跟老婆离婚，心灰意冷的季然斌呢，因此就做好了趁着年轻赶紧找个下家的准备。在闺蜜的婚礼上就跟几个前来贺喜的单身男宾眉来眼去，互留了联系方式，要进一步发展。那这事传到彭增吉那儿，听到包养的金丝雀想飞，自然是非常生气，于是呢，第一时间飞来加州跟季然斌对峙。两个人在争执谈判的过程中被怒火冲昏了头脑的彭增吉用刀子捅死了季然斌，还对小宝宝是谁的种产生了怀疑，所以也把在屋里熟睡的小宝宝一并杀了灭口。听了辩方的这个说辞控方表示编，你就继续编我要不要提醒您一下，根据法医报告显示，季然斌在17号晚上10点多就已经死了，而那个时候彭增吉正在香港飞往洛杉矶的飞机上，有整个飞机的人能给他作证。但是辩方找来的法医专家却指出由于季然斌腹部多处中刀，器官破裂引发大出血，这个会造成体温更快的流失，尸体的僵硬程度也会因此加快，所以他的死亡时间不应该是被发现前24个小时左右，而是应该缩短到10个小时以内。这样在下午2点出现在他公寓门口的彭增吉刚好就有了作案的时间。而且季然斌在死的时候穿着一身考究的黑色洋装，小宝宝的奶瓶呢，装的也不是睡前喝的牛奶，而是白天喝的果汁儿，因此可以推断出他并不是死在头天晚上，而是第2天白天。那么他手臂上那个咬痕又是怎么回事呢？这一点辩方倒是大方承认了，就是林离云咬的。但是咬人这个事儿并不是在行凶的过程中发生的，而是在凶案的前一天。根据辩方提供的时间线呢，17号白天，林离云和儿子们在购物中心偶遇了同样出来逛街的季然斌母子，仇人相见，分外眼红于是林离云就尾随着季然斌来到他公寓，两个人从动嘴发展到动手，再到动嘴，最后以林离云咬了季然斌而结束。可是控方在对林离云的2个儿子进行了交叉盘问之后指出他们说整个白天都和母亲在一块儿，只有他去厕所的时候没有看到，但是呢前后时间最多就15分钟。在如此短的时间内，林离云要完成开车5公里去季然斌的公寓，吵架、咬人，再开车回来跟儿子们会面，这一系列动作，难道他是属疯狗的吗？咬了人就跑？控方这边给出的时间线是17号白天，林离云呢无意中看见了季然斌母子，新仇旧恨涌上心头，于是在回家后用电话跟季然斌联系，两人约好了当天晚上见面进行最后的谈判。林离云在争吵打斗的过程中，不仅咬伤了季然斌，还将他按在地上乱刀捅死，之后又残忍地杀害了小宝宝，清理和伪装了现场之后回家。之后他在和彭增吉的通话中不免流露出杀人之后的惊惶和恐惧，这让彭增吉起了疑心，再加上多次打情人季然斌的电话都没人接，越想越不对劲儿的他临时决定来美国一趟探个究竟，结果却发现了双尸惨案。那不得不说单从逻辑和实际操作的可能性上来说，控方的这个说法都比辩方的要靠谱的很多之前出现的那个话痨保姆也出庭作证说，季然斌非常爱干净，每天晚上必须要洗澡才会上床睡觉。如果是如辩方所说，他是头一天被咬，第2天被害，那么林离云那一点唾沫怎么可能在洗澡之后依然留在他的手臂上呢？看到这儿也不得不夸一句，控方呢真的算是心细如发了，连这种微小的细节都想到了。而且人家控方手里还有最后一张杀手锏，那就是林离云和老公的对话录音，他亲口承认了自己和季然斌的死有关。不过辩方也觉得林离云说的季然斌跟那个弹力球一样，花式摔在刀子上把自己给扎死，实在是可信度不高，
于是他们干脆就以警方非法取证为由，想要把这段录音呢从证据中给剔除，不予考虑。他们的理由是警方在进行录音前没有知会林丽云或者彭增吉更别提得到许可了。但是控方却指出，两个人说话的地方是在警察局内，不属于二人的私人空间，所以呢，录不录、怎么录，根本就不是他俩说了算。双方就这么唇枪舌剑的争论了快2周，最后还是以控方获胜而告终。那段录音以及翻译后的英文版本呢，还是得以播放给陪审团。可谁都没想到就在这个时候，反转来了，偏偏就是这段录音让本来已经意见基本一致的陪审团再起波澜。这是怎么回事呢？原来在听了这段录音之后呢，陪审团中有2位年长一点的男士认为，林丽云长期遭受了老公和小三的言语暴力，被逼到墙角，精神几乎崩溃。尤其是在私生子出生之后自己2个儿子的权益也遭受了侵害，所以呢，不得已而杀人，属于一定意义上的正当防卫，不应该以谋杀来给他定罪。这2位陪审团员呢，更是在之后的闭门讨论中坚持己见，结果谁都说服不了谁，导致了此案最终留审。第2次开庭呢，被定在了1996年的2月。相比第1次不管是双方律师、法官以及证人，全部都是 copy paste， 基本上就是把听过的信息又听了一遍。不过这次陪审团却在闭门讨论4天后达成了一致，裁定林丽云的谋杀罪名成立，并判处她终身监禁。得到这个结果林丽云当场痛哭失声，表示自己是冤枉的，不服，一定要上诉。上诉的理由呢，依然是警方非法取证。结果在又经过了整整5年的诉讼拉扯后，此案在2001年第3次开庭。相比前2回这次的媒体热度明显是降低了不少，但这不代表着控辩双方的激烈程度有所减低。这次辩方专门请来了法医界泰斗 Michael Biden 以及在华人圈知名度极高的李昌钰博士。其实李昌钰博士在季然斌案发后没多久就被加州警方邀请进行过一次现场分析。当时呢，他认为死者的伤口集中在胸部和下体等具有性别特质的部位，说明凶手可能是一个女性，还强调说应该集中精力调查一下彭先生的太太。但是这次李昌钰呢，是作为一个辩方专家出庭，他在现场沙发上发现的大量血印中，发现了一个形状和成年男子相似的大手印，明显和被告黎凌云不符，因此认为可能还有另一个男人存在。而且根据现场的血迹分布呢，李昌钰博士认为死者还和凶手进行过激烈的搏斗。林丽云的身高不足1.6米，比1.72米的季然斌矮了快1个头而且运动员出身的季然斌尽管看着纤细苗条，却有个能正反手打网球的健壮体格，怎么可能被连捅了18刀，而林丽云却毫发无伤呢？不得不说这2项论证的确在一定程度上改变了之前辩方一直被动挨打的局面。最终陪审团以9票有罪、3票无罪的投票结果再次留审。眼看着这场马拉松式的诉讼要打到第4审了，控辩双方都表示这事儿再这么转着圈推磨似的拖下去，只怕到退休的那天都打不完。于是最后他们在法官的主持下，双方进行了谈判。因为林丽云是在被激怒的情况下自主性杀人，所以可以将他的2项谋杀起诉降低为误杀，但是前提条件是要他进行认罪，并且从此放弃上诉。多年以后美国的 Oxygen 电视台拍了一套名为 The Real Murders of Orange County 的纪录片影集，其中一集就专门介绍了季然斌命案始末。记者采访了全程经历了4次开庭的控方检察官，他表示说杀害2条人命，只坐牢7年就获释，的确看起来很不公平，但是法律更多的时候是出于一个保护社会的目的。林丽云再次犯案的可能性极低，对公众的风险也很低。与其说把精力放在一遍又一遍的开庭打官司上，还不如就放他去吧。事实呢也的确如此，之后不管是他还是彭增吉都消失在大众的视野之中。有传言说彭呢依然往返于大陆和台湾之间做生意，但是由于智能手机的兴起，他的无线电半导体产品销量已经今非昔比，身家大大缩水。而本文一开始提到的林丽云反诉加州警局一案，我们在网上呢也并未查到公开的后续结果，也不知道是双方再次得到了和解，还是依然在漫长的民事诉讼的排期过程中。最后是本案的死者季然斌，他呢最后和小宝宝一起长眠在了加州一处风景秀美的公共墓地。
在他的葬礼上，彭增吉悲痛欲绝地哭成了泪人，随后还跟媒体表示说，他会在旁边也买下一块墓地，等自己100年之后要跟季然斌娘俩合葬，生不能一起，但死也要同穴。但是后来有人好奇地前往墓园去参观，发现这个季然斌的墓地旁边已经埋满了跟他毫不相关的旁人，根本看不见彭增吉所说的要合葬的位置了。只能说渣男的嘴是连鬼都要骗的。感谢收看 M2 档案。如果您觉得视频还不错，别忘了点赞订阅支持一下我们，这对我们很重要。咱们下期再见。